想再约束，不要再痛苦，下一次会有更好的进路。天亮了又黑，我又过了好几岁，心暖了又灰，世界有时候孤单的很，需要另一个同类。 Come on that day， 把该说的话好好说，该体谅的不执着，如果那天我不受继续掉，相信你只是怕伤害我，不是骗我，很爱过谁会舍得把我的梦摇醒了，宣布幸福不会来了。哦，担心你的担心，怕你将我想起，在那微寒的夜寂寞来袭，最好是屏住你的呼吸。成功顺利晋级的他就是，恭喜何若婷获得86分，Karina杨凯琳获得了85分，恭喜两位成功晋级半决赛，恭喜 Karina 还有荣婷，恭喜